半场球打得挺好，我们中国下半场球看他们的了，现在他们挺热闹的，但是我就一直在主张一个国有个国情，我们对他们来说呢，我们正面的介绍我们的经验，愿意跟他们分享，第二个对他们呢要尊重和理解，他们有他们的国情，有他们的文化，我们要理解和尊重，不要特别不要去这个随便的妄议，特别不能这个幸灾乐祸，不能去批评人家批评那个如何如何，我觉得都是不对的，是吧？我们就总结我们好经验，他要需要的话呢我们就共享，人家不需要呢我们也不必太强求。